找野哥吃串串儿。那家我们之前经常晚上来吃，今天来赶个早，吃第一波。我们坐这里。他家的麻辣牛肉和香菜牛肉一定要吃，还有这个嫩猪肉片也是不能少的。我们还拿了脆豆腐、香菇和苹果。这个鱿鱼特别抢手。这儿吃饭呢，拿菜要趁早。锅一煮开，赶紧下菜吧。吃干油碟一定要加勺原汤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嫩肉片应该好了哟，叶哥。辣不辣？辣，锅好吃哦，再一块。我才吃2块，你看我嘴巴都肿成啥子样子了？多来点葱。来块那个发鱿鱼，这个一定要奔干油点吃。我来他们家吃了2多会儿串串了，第一会儿吃那个鱿鱼须。好不容易。再一块。那块是从野锅碗里拎出来的。越辣又爽，哇！喝点水。辣得我要把头发扎起来。吃点他们家的串串，牛肉。哇！我感觉这干油粒啊，不是一般人能承受的。我教大家一个方法，吃一口，喝一口水，这样就不辣了。香菜牛肉来几串。再来点蘑菇和脆豆腐，蘑菇也是我们每回来必吃的。看点辣椒。最后干油碟里的菜再在香油里洗一下。这个吃也好吃。